闺女高3 6点半到校，儿子高1 6点35到校。陪读妈妈每天5点半起床做饭，吃完饭弟弟带着姐姐去上学。别拖了，走，接孩子去，接孩子去。哎，还用接啊？你这拖着就回来了。我跟俺妮心情不好，我也心硬，我想问问，在路上我拖着俺妮回来，你拖着那乐回来啊？我顺路的顺带着给他问问哈。他要想给我付，他都给我付了，行吗？你在家一问显得刻意，他不给我付，你知道吧？啊，是不是学习压力大是吧？啊，聊聊天哈，走。看这些帽一戴，今天姐带着你哈，走走走，走喽。我怕我们没有下辈子，所以我要拼命爱一次。Hello 啊 ，Hello 啊。1、2、3，走，回家了，到家了。备菜备菜，明天早晨吃牛肉炒河粉，把这菜给它洗出来，省了一大刀，忙得叽里咕噜的。这是一块牛里脊，给它切成薄片儿，半斤多点儿。哎呀，也不知道你吃2顿啊，都切上了。多洗几遍，把这血水给它洗出来，攥干水分。大里边一个蛋清，蛋黄取出来，来点盐入个底味，白胡椒粉。哎呀，不戴手套了啊，着急，给它抓吧抓吧，抓的黏糊糊的。来点红薯淀粉，接着抓。喷点油，锁住身份，罩上保鲜膜套，放冰箱冷藏。拿个南瓜，有个南瓜米糊。今早上吃啥呀？咦，你问吃啥的？牛肉炒河粉行吗？今天刚买的河粉到了，好久没吃了吧？再打个南瓜米糊行吗？中。还有想吃的吧？没了。好，写作业去吧去。去吧。高3的学生啊，10点放学回来还得写作业，天天忙活到半夜。看见孩子那一把一把掉的头发就心疼。哎呦娘呀，终于切开了！加油，高3的学生一定要注意孩子的情绪啊！有空的时候就多跟他聊聊天，心情不好的时候就哄哄他。今天在路上给妈妈吐槽学校的事儿，哎呀，可开心了。300克南瓜，30克糯米，30克小米，1.2升的破壁机，水位加到这个上限。功能选择迷糊模式，预约5个小时。关灯睡觉，晚安。写的什么？作文吗？哇，好漂亮的字！还有多大会儿呢？那我睡觉去了。慢慢写啊。早上好，准备做早饭。先来烤几个蛋挞，里面放上个蓝莓。蛋挞液倒8分满，吃不到，给煎的，煎去吧。因为头疼。先来炒牛肉，保持全部变色，再给它盛出来。打开一包鲜河粉，先给它倒出来。这个河粉可好吃了，配料表还干净。鲜嫩，就是保质期团啊，只有1个月。配料表你看，只有水、食用淀粉、大米、植物油。这一包长南配菜就能出2盘，够2个人吃的。先给它抖散。陈总监，起床了啊！来，起床了！哎呀，走吧，起床了。把青菜炒软，放入牛肉、河粉，来点盐、生抽，有点老抽上身，就这样泡底式的翻炒哈，别用铲子给它铲，因为它是鲜粉，铲的话容易断。我们这样泡底翻炒哈，翻炒均匀。出锅前一定要来点孜然粉哈。蛋挞好了，南瓜米糊倒出来，倒上点纯牛奶，这样口感更好，而且还不烫了。这就是烤肉店的那个南瓜粥，自己在家打。我这没放糖，喜欢吃甜的还可以放点糖。2个高中生的早餐好了。生抽1股倒多了，不咸吧？不咸都行。
是吧？不是生肉多多，是老鼠多多了，黑温度的。吃吧，快吃吧。啊，走吧走吧，拜拜拜拜。再来接着炒河粉儿，还有2碗南瓜米糊倒出来。我还想尝试一下拉花。哎，正好家里还有酸奶嘞。有姐妹说别鞋子煎，瓶子煎是吧？瓶子煎，煎小一点是吧？咦，过来。有进步，棒棒的。过来。2、3，弯过来。1刀，2刀，3刀，5刀，过来。已经很不错了，特别知足。今天竟然成型了。Oh my dear， 我最亲爱的，送你一把伞。你有哪个已经打错了？晴天这样，下雨天这雨的伞。赶紧吃吧，你还有药你没吃？对，我还没吃药呢，我吃完药再吃饭。我问你哪个你不对？不对啊，我吃完药了，我起来先吃的药，你给我整糊涂了。快吃！你吃完药了，哪个你还没呢？还没打过来？吃错药了。